很多人说我老板不知道喜不喜欢我，当你不知道他喜不喜欢你，我说他就不喜欢你，好吧？答案已经出来了。如果他喜欢你，你一定知道的。当你男朋友没有打电话给你，就是不喜欢你。我跟你保证，不要给理由一堆，什么他现在在忙，少来了，你老板在忙。我跟你讲，老板忙再忙，如果他喜欢你，都会打个电话给你，会跟你说好久没有加薪了，给你加点薪。如果你还靠你在门口，老板3年没有加薪了，最近通货膨胀，那你不要去求了。你搞胡老师就是发现这个状况。我当时在福特汽车公司上班，你知道吗？我人生第一个恩人，我的老板，你知道，我看他很久没有给我加薪了，我跑去跟老板加薪，那是福特汽车公司，我说老板，下面 ，Who？ 我说 Who？ Yes Who？ Who？ 我们常常被这个吵了半天，你知道吗 ？Who are you? I am who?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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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，他以为我在跟他幽默风趣，我真的是 who 啊，我难道如假包换的 who， 知道吗 ？I am who? Yes。我就跟他讲说 ，Can I help you？ 我们老板看到我像陌生人一样啊。我说，我一开始跟他讲，我说你已经1年都没有给我加薪了，你知道吗？我在这边这么卖力，做到这么卑贱的工作，做会计，你这1年都没有给我加薪，这成何体统啊？他说我没有加薪，哎呀，真抱歉，你觉得应该多少呢？你看，那时候我是1000块美金一个月，那你觉得应该加多少钱？我说我觉得是这样子，报告老板，因为对面的通用汽车公司正在挖我，他们也要挖你啊，通用嘛，通用是美国第1大，福特第2大，我在福特，就对面那个通用啊，对，就对面通用，他们给你多少钱？我说1500，千万记得，这个讨价还价是一门大的学问。你也不能讲太高把人家吓走，也不能讲太低，一成交了你会后悔的，你知道吗？你会后悔说差的，当初应该多讲一点的。所以我们要不高不低，不卑不亢，不计不求，好不好？然后那个他这样子说，我就1000，他说对面给你多少？我说1500。啊，对面1500一个月美金啊？我说对。他说等等，他拿计算机算，你知道算什么？通常一般人都算中间值，所以我当时想成交价位是1250。懂我意思？当然上下50块可以接受，1200我就接受了。我本来1000，先讲1500。那他是会计师多金啊，会计部门副总，你知道？那3分钟是全世界最长的3分钟，我在那边等他搞什么？我说拜托你多一点，少一点，那么严重吗？算得这样仔细？算完他，立阳，恭喜你，你到了通用汽车公司以后，常常回来看我们啊。看到没？他是我的恩人，他让我第一个 fire 我的人，让我走路了，你知道吗？所以我常常讲说，你们的贵人是什么？你以为贵人就是给你升官发财的人叫贵人，不见得。那贵人是让你不要害了你一生，也害了他，也害了你。如果我当时在福特公司那个会计部门的副总经理，如果他对我很好，在溧阳，他虽然非常讨厌我，你知道为什么？他发现我太喜欢讲话了，他没事2次就暗示我溧阳，他有时呢真的拍桌子狠狠的出来，狠狠的干，一拍溧阳。太过分了！我雇你来工作，不是雇你来聊天讲话的。你太喜欢讲话了，就走掉，无厘头就走掉，骂了一堆就走掉了，知道吗？他把我的专长当成什么？我的专长就喜欢聊天嘛，他把我专长当成什么？太不尊重了，你知道吗？没有缘分，你知道吗？他让我 out 了 ，OK？ 所以我失业了，我刻骨铭心记得他是我的恩人。如果他当时敷衍2句，因为他溧阳虽然你是个工作很烂又喜欢聊天，我们这边不要聊天的人，我们要努力工作的人。那可是没有办法嘛，好吧，你就留下来了。他可能害我一辈子，你们知道吗？害得我今天没有办法到中国医药大学来跟天下文化一起办这个活动，你知道吗？那是多大的损失，多么大的损失，你知道？不是我损失，是你们损失，是很大的很严重的损失啊。那么最后胡老师做个 ending 了。那么书呢，一定要于人于己的书。那么什么书呢？你看了以后，哎呀，好高兴啊！原来什么叫台风跟飓风是有差别的。哦，原来我们看到的天上的星星是2000年，哇，那个汉朝的时候，东汉的时候的光射下来的，哇，我们现在看到那个星星，每一颗都是这个唐朝射下来的光，那个是那个清朝射下来的光，可能现在那个星星都不在都不一定。你看到什么东西都津津有味，非常有趣。哇，蚊子什么叮了你，今天那个蚊子你没有打到，昨天晚上说今天晚上还在哪里，他今天已经离开你了，我都不知道蚊子24小时同样的环境它只能活24小时，我都不知道。我就开始看那书，我开始讲给大家听，每个都喜欢听，你知道吗？我简直是不可思议！我原来是看书会这么多人家喜欢，要娱乐自己又娱乐别人。胡老师到埃及去，为了去找亚历山卓的那个港口去看那个 Cleopatra， 那个找他的坟墓，那个埃及艳后，那找不到，我要听埃及艳后的一生。我们几个人一起去，
我们看书很重要，你知道读书很重要，于人于己。然后我要告诉你们，很多人说胡老师，我都懂于人于己，看书很重要，但是那我看书我们要看多少书呢？我说你看了多少书，出人头地没有？他说我一学期，我在学校教书的时候，我说你一学期下来看了多少书？那我看了很多，胡老师多到我记不清楚，我还是没有出人头地，我还是迷迷糊糊，不知道我将来何去何从。我说你看了多少本书？他说30-40本以上。他跟我讲，我笑死了，30-40本。我告诉你，你没有看500本书以上，不要跟我谈话，你要看500本以上。一定要看500本以上的书，你知道吗？才有机会，才跟我聊天。我都不要谈了，你知道吧？他说：“那胡老师，我们一学期要看500本书，怎么看？要练速读吗？不是嘛？怎么练速读呢？你速读得再快，一目20行，不要10行，20行你如果不会抓重点都没有用。现在讲听懂听不懂？狐狸羊看书，我40秒，平均40秒看一本，因为我知道这本书我要看哪一章哪一节，就这一节我看完，这本书就丢掉了。你知道吗？天下文化出的书这么多，你的生命这么短。”你开玩笑吧，一本书要看40天呢，对不对？你懂我讲什么吗？看书不能超过40秒一本书，好吧？那当然你说实在是没有办法，你说我真的要40秒钟啊，没有办法。那真的有些书是没有办法，像举例说有一本书你没办法看40秒钟，那本书叫做《出人头地》，那本书啊，我看一辈子，好吧？就那本书你要看一辈子，其他书40秒就可以了，好吧？好，胡老师这样讲的，看这么多书，他说哎呀。胡老师要会抓重点，当然会抓重点。我到了埃及去，我们那时候一个人分散在图书馆找那个 Cleopatra 的故事。我这边做个结尾了啊。那么出来以后，我们6个人在一起讨论。我说你们这次学到什么东西？他说我们学到了埃及艳后的故事。我说讲给我听。第一个，埃及艳后她不是埃及人，你们知道吗？她是什么地方人？有谁知道？她祖籍哪里？埃及艳后 Cleopatra， 埃及最后一个女皇。后来在埃及就被罗马统治了，被谁统治了？安东尼。下面是凯撒，对不对？再来，对不对？罗马3皇，看到没有？凯撒、安东尼还有谁？谁？哦 ，Octavia， 乌大维啊 ，Octavia。好，都不重要。好，所以我先跟你讲啊，埃及最后一个女皇，你知道她是哪边人？你们知道吗？亚历山大的后代，希腊人。她是希腊人。人家说她是希腊人，然后第二个人说。利昂，我知道，我发现一个重要的地方，他会7国语言，所以他会逗得凯撒喜欢他，安东尼也迷他，每个男人都躺在他的腿下，都被他迷住了。那他说会7国语言，然后天文历史地理都懂，哇，这是个才女，你知道吗？哇，每个人都讲他，有人说哇，她鼻子很大，她这个 Cleopatra 她就是鼻子大，眼睛都很美，鼻子太大了一点。希腊人那个亚历山大的后代都是大鼻子，你知道？哦，讲这个讲那个讲那个，奇怪，他们抓的重点跟我不一样，你知道吗？他们出去演讲就是没有狐狸羊精彩。你知道我说 ，Ladies and gentlemen， 各位，我最近看了一本书，关于 Cleopatra 的书，埃及艳后的书，然后我只记得他讲过一句话。这句话是什么话呢？这句话是这样的，在他讲之前这个故事来源，因为他把凯撒迷倒了以后，凯撒因他而死，他又去迷倒安东尼 Anthony 啊，安东尼又是凯撒的继承人，也被他迷倒了，结果迷倒以后被 Octavia 沃大维。攻过来，从罗马攻过来，攻到埃及来，在亚历山卓的地方把他杀了，把安东尼杀了。只要是任何男人碰到他，都最杰出的男人都会死在他手底下。可是埃及艳后他不服输的，他说：“我今天能够迷倒凯撒，我能够迷倒安东尼，那个小小的 Octavia 才26岁的小伙子，算个老几？我能迷不倒他吗？来人啊，把我卷起来，波斯地毯。他的同老一招，你知道吧？全身脱光。”然后插上香水，那个香水很特殊，那个香水叫做，现在香水已经出来了，那香水尼罗河的水做的香水啊，那是世界最古老的香水，2040年前就发明这个香水，那个香水听说男人一闻到再见了 ，OK， 再也受不了了，是吧？马上会跟他跪在地下，知道吗？他插上那个尼罗河水制造的香水，知道啊？然后滚在最昂贵的波斯地毯里面，叫他3个仆人把他一滚下去，这个沃大维在那边就坐在那个位置上，因为杀了安东尼嘛。沃大维本来沃大维要杀他，你知道吗？就杀他，就说看他有什么表现，看看能不能有什么，给我个原因，我不杀你，知道啊？不杀这个埃及艳后嘛，对。结果他就滚出来，哇！沃大维他就在他面前搔首弄姿了。沃大维跟他讲说：“你这个老女人，讲3个字老女人，你这个老女人，你有没有廉耻啊？”他就跟那个埃及艳后讲：“你知道你几岁了吗？你还在搞这个老套啊！我沃大维会吃你这套。我大哥安东尼凯撒大帝是因为他们不懂事，
我26岁，我懂事，我不会中你这套圈套的。回去吧，我不杀你就是了，丢脸丢到家了。你知道埃及王回去跟他那个仆人怎么讲吗？